Hello，大家，米娅的22堂线上塔罗课程现在已经全部上架完毕喽，目前有88折的优惠，马上加入，马上学习。你是不是也有这样子的经验呢？买了塔罗牌想自学，却不知道从哪里开始，看了很多的影片，翻了很多的书，但是那些专有名词还是搞不懂。每一次解牌呢，都不大有信心，甚至越抽越迷惘，越抽越焦虑。其实呢，你缺的不是天分，而是一套温柔又有系统的学习地图。在课堂中呢，我会一步一步的教你从零开始跟你的塔罗牌建立真正的连结哦。那整套课程呢，分成4个章节。第一章呢，会带你认识塔罗牌的起源，教你挑选专属牌卡，并且如何和塔罗牌建立心灵连结哦。第二章解读塔罗的秘密语言，我们会逐章解析78张牌的牌意，让你轻松掌握大牌、小牌跟宫廷牌的能量和讯息哦。好，第3章呢，我们进入到实战演练的部分啦。好，在这个章节呢，不管是爱情、事业还是人生课题，我们都会用实际的案例带你练习，帮你打下扎实的基础功。好，第4章呢，进入到大家最喜欢的部分了，塔罗牌结合显化法则。好，这个时候呢，塔罗牌不只是答案，更是创造丰盛人生的魔法工具。在课程的最后呢，我们还有一个温柔又有力量的毕业仪式。你会亲手为自己抽出灵魂礼物牌，接收来自宇宙的肯定跟祝福哦。你会发现，这不只是一门课，更是一段自己和内在力量重新连结的旅程哦。好，这门课呢，适合哪些人呢？如果你是完全没有基础，想要从零开始的学员，适合你。如果你已经具备基础，但是想要提升解读能力的占卜爱好者，也很适合你哦。如果你是想要透过塔罗牌探索自己、转化信念、吸引丰盛的人，非常适合你。如果你想要成为专业的塔罗占卜师，打造你的副业的话，这堂课也绝对可以帮助到你哦。准备好开启你的塔罗旅程了吗？希望大家可以赶快加入，让我们一起成为灵性学习的好伙伴，一起探索未知，创造你的丰盛人生。Hello，选到第一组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米娅。那我们今天呢，要来帮大家看的主题是：你在他心里拥有什么样子的位置哦？还有未来3个月，你跟他的这段关系会怎么发展呢？好，我们今天呢是一个不限时间、不限性别的占卜哦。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组朋友你们的牌哦。首先呢，第一组你们抽到的第一张牌是圣杯6哦。圣杯6本身呢，就带着一种怀旧的能量，代表心里反复浮现的一个回忆哦。所以，这一组的朋友啊，感觉上他对你有一种既陌生又熟悉的矛盾感。你对他来说呢，是一个很特别的存在哦，就是好像你可以触碰到他心里最柔软的那个部分，可是同时你的存在也有一点让他不知所措。他在心里想要靠近你，但是他又害怕自己靠得太近，会有一些事情发生哦，也许是自己会失去掌控。所以我觉得对他来说啊，你很像是一种放在心里深深思念的人。他可能平时表现得很冷静，甚至有一点点疏远，但是当他一个人静下来的时候，我觉得他是常常会想起你的。而且这种想念并不是一个短暂的、一个稍纵即逝的瞬间，而是他会反复一再的重播，一再的出现，就像反复听一首歌，反复看一个电影这样子的感觉哦。
对他来说啊，你们有一种命中注定的感觉哦。他把你放在心里一个很深的位置，可是我觉得他在行动上好像，有的时候会退缩，就是我觉得他更像是在思念里，在回忆里反复的一遍一遍的去回想你们过去曾经相处的情形哦，可能源自于对方过去的感情经验，或者是说现在的一些状况，他对于亲密关系有一点点不安，要发展这段亲密关系，现在推展的话，我觉得他会有一点点不安，或者是当前对方生活中有其他的压力，比如说来自工作、来自家庭，我觉得他是没有办法，好像100%抽身，然后去谈。或者说去进入一段感情，很多的时候，现实的状况让他只能把你放在心里，反复的回忆。也有可能他目前在身份上，他是已经有跟其他人结盟，或者是说已经有其他的婚约，以至于他不能够去做出一些，比如有违他现在身份道德的事情。跟你真真切切的去发展一段感情类似的，或是有些朋友，你们当中就是有一些真的现实的因素，是你跟他都没有办法去改变的，以至于好像这段，对你的回应，对你的思念，只能放在心中。也许你可能会觉得对方啊，他有时候会忽冷忽热，一下子非常靠近你，一下子好像又和你拉开距离，所以对你来说，可能你也摸不清楚对方究竟到底是在想什么。好，再接下来看一下，对下一张牌。哇，我们抽到一张很美的牌。我们抽到星星牌，对他来说啊，你真的不是生命中一个随便可以取代的人，而且我觉得他有意识到这件事情。你在他生命中拥有一个很独特、很重要的位置，他有意识到，你很像是他的一个希望。这个希望是怎么说呢？他会期待宇宙，他会期待命运，有一天让你们两个可以再次的相会。他会把这样子的希望放在心中，然后他会去有这样子的期待。在他人生中最困难、最艰困的时候，想到有你，想到曾经跟你拥有的那段回忆，我觉得他心里会温暖了起来。在他的记忆里面，不管你们曾经发生过什么事情，我觉得最终呢，记在他脑海中的会是好的回忆。时间呢，会让他的记忆被洗涤，只留下好的。那些不是这么愉快的，有些伤心的，有些撕裂的这种碎片会慢慢的淡去，所以我觉得他回忆中的你啊是美好的你，这个也是我觉得他愿意，他想要这样子的去记忆的。他不见得会把很多话说出口，但他会把很多的思念放在心中。虽然我觉得在现实的环境下，他不见得会有一个主动的行动。就目前或者说过去来讲，他不是很，也许他不是很大张旗鼓或是很积极的在推进。可是我觉得他心中有一个期待跟念想，是他希望。也许宇宙有或者说命运有缘，把你们两个再牵在一起，在某个场合再次相遇，再次重逢，可以很自然而然的展开对话。那他可能自己不会刻意的去做这件事情，但他期待就是命运来完成这件事情。来感受一下还有什么样子的讯息哦。
这个人有的时候会让你，我觉得他的外在啊，可能不见得是很热的，有的时候会让你觉得有一点冷冰冰的哦。但是我觉得他的内在远比外在更加的柔软，特别是想到你的时候，他不是一个好像会轻易的把他内心的一些情感跟想法，表达出口的人。也许他会默默的观察你的一个，这个就是社群媒体，或者是说他会用他的方式默默的去关注你、观看你。大家有看到这个女生啊，她的双手啊放在胸口一个很重要的位置，我觉得，对方啊有点像是默默的去把你放在心里一个特别的位置，但是他自己知道，他可能不见得会去告诉你这件事情，或者是有一种不打扰的温柔，但是希望你过得好的这样子的感觉哦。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边出现了宝剑九。好，为什么会有宝剑九呢？宝剑九有一种，你让他很纠结，你让他焦虑跟失眠哦，他的心里放不下你，但是呢，矛盾的是，我觉得他在行动上可能又因为一些原因，甚至是心里的不安，他是裹足不前的，所以他在行动上其实会退缩。然后我觉得有很多东西其实是覆盖住他，掩盖住他。这个人压力很大，或是我觉得除了感情的事件之外，也许他的生命中其他的事情危机重重。这个危机，我觉得他更像是心理上的一种焦虑跟担忧。也许在外人面前，他看起来好像若无其事，或是就是没有特别看出来什么不同，但他内心啊，其实我觉得有时候会有一些比较黑暗或是阴暗的想法，一些藏在比较深的地方。但因为有你们，或者说因为有你们的回忆啊，他的这个想法哦，我觉得你拯救了他，你救赎了他，在他好像看到人性最黑暗、最丑陋的部分的时候啊，他想到曾经的你的样子，会让他觉得，其实很多东西还是有希望的，甚至是对于你们两个能够有一天再重逢的这个微小的希望，也许也是他支持走下去的一个动力。觉得对方很心烦意乱，对方的思绪，他的想法其实是很杂乱的。有的时候黑暗会将他吞噬，而且我觉得有的时候他甚至会做出一些自己都不能够理解的事。特别是如果你们过去啊有过激烈的拉扯，他可能说出一些话，甚至是你觉得他怎么会这样做？这个行为并不像他。对，我觉得他心里的这个小恶魔啊，有时候会浮现，就是当他情绪太满的时候，他会浮现。或者是说这个人的情绪，他也许摆荡在某一个极端，当到另外一个极端的时候，也许他说一些话，做一些事情，会让你觉得匪夷所思，为什么会这样做，想不通等等的。但要跟你说，我觉得他心里，也真的很纠结。如果你们是曾经分手的恋人，曾经在一起又分手的恋人的话，我会说他其实也伤得很重。好，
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未来3个月会怎么发展。我们来看一下雷诺曼的牌卡。我们这边有鸟、戒指跟信。你们两个首先呢，我觉得未来3个月它会有一个转折哦。这个转折点是你们两个有机会去沟通。你们两个有机会，因为某一种突发的事件，展开一场比较深入的对话，让你们不得不把心里的话讲出来，或是说有一个契机，让你们去表达内心的感情，也有可能是透过讯息，持续的一个交流。那你们会开始有这个契机，好像破冰，然后去聊天。它可能是一个很无意之间的，一个人怎么说呢？很像是一个人无意之间出现在某个地方，然后它促成了你们两边讯息的交流跟沟通，或者是因为某一个兴趣嗜好，某一个共通点，你们两个重新的开始交流，或是因为某一些这种工作学习上的事情，你们两个开始去交流。下一张牌是戒指，戒指代表承诺跟连接哦，它可能是一种关系上的定义，或者是说一起定下某一种相处的规则。那戒指在这边呢，我觉得更是反映出他的内心，对方的内心其实在思考一些事情，就是这段关系究竟经过了前面一场比较真心的交流，或者说有点像是感情的回温、讯息的疏通之后，他想要知道接下来下一步应该要往哪里走呢？对方可能会在互动的过程中啊，突然冒出一句你之前没有想过他会这样讲的真心话，或者是对方可能会在某一个场合中去做一些你觉得蛮贴心的事情，让你感觉到其实你是有被对方放在心上的。有一些细节会让你觉得他并不是不在乎，而是需要时间去调整自己的节奏。那戒指呢？他在思考一些事情哦，特别是，如果这一组的朋友，如果你过去跟对方曾经有过婚约，曾经有过婚姻，这个戒指拿下来之后呢，觉得他的心态上会有一个很大的转折，对方会去思考，究竟这段关系的未来要怎么走，要更进一步吗？还是就停留在某一个地方呢？好，究竟两个人互动的模式是怎样呢？我觉得，承诺它不见得会立即的发生，但是他会去思考这件事情，他会去思考要不要承诺，要不要推进关系，他在心里会去那么的想。虽然不见得会马上进入到一个长期稳定的一个模式，但是我觉得你在他心里的位置会是逐渐往前的，可能是从犹豫退缩，现在有慢慢的靠近彼此，慢慢的拉近彼此的一个距离哦。好，那
信对方的真心话，会透过某一种方式比较认真的传递给你。如果说前面的这个交流它是一种带有社交性的闲谈跟试探的话，我觉得对方在思考过后，他会把他的想法也许是传讯息告诉你，或者是他会慢慢的去观察你们当中的一个互动。我觉得在这当中啊，如果你能够保持自己的光芒以及内在的稳定的话，对方更会偏向你，他的心更会好像去做出一个决定，就是他想要留住你。其实这个时候啊，大家并不需要急着逼问他，就是未来3个月，大家并不需要急着逼问他到底怎么想，或是急着给这段关系一个位置、一个定位。因为我觉得他内心还在调整，还在做一些整合跟整理。你们能够做的事情啊，更像是保持自己的一个步调，不要因为对方的态度或者是前面的那种忽冷忽热啊，就怀疑自己的一个价值哦。我觉得对方真正想要的是一个能够理解他，同时又能够给他空间的人，因为他会去思考，好，他对方就是要怎么说呢？他想要的这个另外一半究竟是怎么样呢？有的时候这个思考不见得是关乎你的好跟不好，而是如果他内心有一些缺憾的话，是不是也要找一个能够去接纳他这些伤痕的人呢？或者是有的时候，如果你太好、太过闪亮的话，他也会去思考，好，究竟跟你在一起这样子的关系、这样子的状态是不是对等的？他自己会不会被吞没？会不会越来越小之类的一些事情哦？那这边因为每一个朋友的状况不同，所以就把读到的讯息都跟你们说。第一组的朋友啊，对方整理过后，我觉得你会听到他的一个心声，或者是说他可能会在他的社群媒体或是其他的地方去表达他的一个心声，也许是转贴某一个文章，分享某一个文章，然后转贴某一个影片，然后用那个影片来代表他的心情之类的。少部分的朋友，我觉得他会再一次的把对你的念想收起来。这封信到底会不会寄出去呢？选到第一组的朋友，其实我觉得大部分你是可以收到，就是你是可以听到他内心真心在想什么。但少部分的朋友会觉得，他寄的信可能是寄信这边，它是一个象征意义，它不见得是真的指实体的寄信，它是一个象征。所以有些朋友，我觉得你收到的可能是一个就是好像有信封，但是它里面没有信纸，就是他想要传达的话，他在最后一刻好像又收了回来。你知道他有想要表达一些什么，可是最后一刻他又没有办法去表达，所以我觉得他留下了一些想象的空间给你，就是可能有一个猜测的空间，一个模糊的空间，可能他想要让你知道，你关心他，你在乎他。可能他想要让你知道，他关心你，他在乎你，然后他有在
就是把你放在心里，但是呢，他又不想要说得很清楚、很明白，因为他其实也害怕，不知道你现在的状况如何，你身边有人吗？或是你的反应会如何？所以少部分的朋友啊，你们遇到对方有点是想要说真心话，但又说了一半，另外一半观察你的反应之后再决定。或是说有一点像是试探，然后如果状况错了，他还可以撤回。然后如果你对他没有意思，或是已经有其他的想法的话，他还可以去撤回的，就是还可以去做模糊解释空间的那样子的对话，有点像是我关心你，我给你一些这种交流互动的一个试探，但我又不把话说得太明，以至于如果我觉得我受到伤害的时候，我是可以安全撤退的。有些第一组的朋友，你们确实会遇到这样子的状况。好，总结来说呢，我觉得第一组的朋友啊，你在他心里的位置是很特别的，然后他已经意识到你的特别他有意识到这件事情，只是在行动上是没有很快的去突破。刚刚说过，因为有一些现实环境的一个考量嘛，但大家不要担心，我觉得你给他一些时间，让他去想。不管最终的结果如何，他要前进后退，或者说要不要对于这段关系做一个就是长远的一个规划跟连接的话，无论他今后就是发展如何，或是你们两个在哪里，你们两个是在一起，或是不在一起，或是在地球的两端之类的，他都没有办法忘记你。对，你在他心里的位置是没有其他人可以替代的。不管他之后经历了什么，这段回忆对他来说有非常纯粹美好的部分，那个很像是他的某一种救赎，他很开心有过跟你的这样子的交汇。好，以上就是今天第一组朋友你们的解牌啦。最后也提醒大家，米娅的线上塔罗课程现在已经完全上架完毕。如果想要成为灵性学习的好伙伴的话，欢迎一起加入，一起学习哦。我们下支影片再见，祝福选到第一组的朋友，拜拜。Hello， 选到第二组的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今天呢要来帮第二组的朋友看一下你在他心中的位置，还有未来3个月可能的一个发展哦。那今天这个占卜是不限时间、不限性别的一个占卜。好，我们来看一下。首先，你们连接到的第一张牌是有关于一个真相哦。我觉得第二组的朋友你们跟这个人，你们跟对方的连接是非常深层的一个连接，它不是一个表层的，好像只有暧昧，或者是说只有那种很短暂的一个交汇，而是你们两个深深触碰到对方的内心哦。这段连接我觉得当中有很多很甜的部分，也有很多很拉扯的部分，很纠结的部分哦。有关这段关系的真相是，我觉得你经过这次的事件，这段关系或者说你跟他的连结，你变成了另外一个模样的你自己，他改变了你，同样的你也改变了他，你在他的身上留下的痕迹、气味跟记忆
改变了他，他在遇到你之前跟遇到你之后是不同的，他带着与你相会交错的记忆，以及被你影响的部分，你的气息继续走下去，继续去完成他接下来的人生哦。我觉得你被这段感情升华了，对方也被这段感情改变了。在这段关系中啊，有一些能量是付出的一种不对等，但是也许当事人对方心里并不这么的认为。可能你们会觉得在这段关系中你委曲求全了很多，你为他改变了很多，但是对对方来说呢，我觉得他有用他的方式来付出，给你们关爱，然后给你们照顾，这是对方的一个想法。两个人对于关系的真相是，两个人都觉得自己有用心，有认真爱过，也有被委屈，也有被错待的部分。那我会觉得在双方的能量当中啊，你们有过很甜的，就是互相为彼此欢庆、庆祝、创造，互相送礼物，共同去旅行，这样子等等的回忆，共同去游玩。但是也有很背离、很疏离，好像中间隔着一道墙，甚至我觉得有些朋友，你们当中是有那一种我觉得好像是被别人硬生生的介入跟插入，被一个好像不是这么善意的能量去影响跟动摇。它不见得指的是第三者，有点像是因为这个人说了一些话，然后影响了你，或是影响了对方的一个想法，对于这段关系的一个想法，然后这个人他讲的话的这个意图又不是这么的纯真跟良善，所以有一点像是被恶意的影响哦。那对方有他的阴影面，我觉得对方是一个更加的偏向理性思维的人，或是在情绪波动起伏很大的这个时候，他会更加偏向把自己拉回他的理性思维，能够遇见你是他预料之外的一件事情哦。甚至我觉得有很多的你的想法对他来说算是天马行空，他没有办法预料到的，然后你给他很多的刺激，因为他可能过去都在他固有的圈圈里，固有的框架，用他的那个方向去思考。可是今天你来了之后呢，你给他很多思想上的一个刺激哦，原来你是这么想的，原来有这个面向，有些东西他可以接受，有些东西他不能够接受。这个人某方面是一个比较固执的人，或是比较不愿意去改变他这种思想的一个轨迹，但是他的奇妙之处就在于他的固执是别人可能觉得他固执，他不觉得，因为在他的世界本来就是这样子啊。对，他可能并不觉得自己是一个特别固执的人。有时候你们可能会因为他的就是对于某些想法的坚持觉得很生气，或者说为什么要这样子。那我觉得对于你们来说啊，这段感情有一种很沉重的能量。现在读到的是可能发生了一些事情，但是把这个沉重的东西撇除，把这个沉重的重担拿开的话，我觉得其实你们也学习了不少，成长了不少，甚至因为这件事情，我觉得你可以升华到人生当中的另外一个层次去。好，我们再来读一下。其实一开始你跟对方相遇的时候啊，我觉得你们两个都是很欣喜、很惊艳，或是说，对于有这样子的一个人出现在对方彼此的生命中，你们其实是很惊艳的，然后是很开心的，想要去做这样子的连接。可是同时呢，在这个连接当中啊，走入到比较深刻的部分的时候啊，有很多谎言，有很多的真相在交错。
你们的能量很饱满。你看我这边有3颗眼睛，我觉得对方他其实是关注你的，然后特别是一开始你的出现让他有一个哇好惊艳哦，目不转睛的想要去了解你他没有办法把他的视线移开，你是很容易被他注意到，他会主动的去观察你周遭的生活的这个环境，或者说观察你的一些喜好等等的。那在经历一段时间之后，在你们2个渐入深层的连接之后，我觉得这个人有一点点疲惫了，就是他没有办法把感情的浓度跟张力都一直维持在某一个高频的水位。我觉得他生活当中有很多的事情，他必须要拉回注意力，专注在他的人生规划跟个人发展方向上。这个是他给他自己的要求，他有很多想要去达成跟完成的事情哦。他不是那种他不想要被人家认为是一个好像被感情牵着走的人，然后或者是说恋爱脑这样的形象。我觉得他并不想要把自己放在这样子的一个形象中，所以我觉得后来呢，这段关系啊，他的付出的能量上会慢慢的有一种消退，或者是说无能为力，或者是说没有办法一开始维持像一开始这样子的浓度跟这样子的关怀跟注意力。你们2个曾经有过很深厚的一个连接，然后我觉得你们对彼此的印象都是非常非常的深刻的。那其实很奇妙的是，你可以激发他生命当中对于感情啊最美好的一个想望，但也可以激发出他内心最阴影的一个部分。对，因为跟你的交流，因为跟你的这个交汇，他必须要去打开他内心中比较柔软的部分，才能够去做感情上的交流嘛。但在打开的同时啊，也不可避免的看到自己内心的阴暗跟伤痛。所以我觉得有些时候啊，他会把一些伤痛反馈在跟你的对话中，然后他有一种纠结哦，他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好像你们2个曾经遇见过，不止在这一世，可能在之前就已经遇见过了。你们的缘分很奇妙，很特别，他非常的挣扎，可是有时候他又觉得这份感情太挣扎太纠结的话，是不是会绊住了他往下走的一个方向呢？好，如果感情需要他太多的力气去维护的话，我觉得他有时候会选择好像就是斩断或是疏离，或者是说有些人可能就是摆烂这样子，因为他内心他有他要去完成的一个目标方向，还有他可能是某一个领域中的一个要领导其他人的人，要往前冲的人哦。他在想到你的时候啊，其实他是非常非常纠结的。他知道这当中他有处理的不是这么完满的部分，也有错待你们的部分。可是怎么说呢？如果你们已经分开了的话，他会觉得一切都已经过去了。就算他心中想说什么道歉，他也觉得说了这个好像无济于事啦。然后基于他的面子跟自尊，我觉得他是一个不但会去主动谈论这些事情的人哦，他是一个比较，我觉得他有一点自傲，跟就是把自己保护得很好，或是说放在一个比较高的位置上。他不擅长做那种拉下脸来道歉的一个动作跟行为，他可能会在心里默默的守护你跟祝福你，特别是已经分开的朋友。那他的心里啊，其实被你们搅得很乱，你们知道吗？你们触发了他内在好深层的情感，这个情感的出现会让他觉得不安，会让他觉得局促，因为他就是不擅长处理这部分感情的一个涌动。然后被你们撩起来之后呢，一开始我觉得他是欣喜的、开心的，
可是伴随着他自己内在阴影的部分也被触碰到，我觉得他会有一种反复，有一种想要靠近又逃离的感觉哦。你们的关系我觉得经过拉扯，经过断裂，或者是可能经过一些追与逃跟分分合合的一个过程哦，然后有点像是发展到两个人都无法预期跟控制的一个状态中。好，我再来看一下下面的牌哦。这边有出现2张牌 ，Dive in。第一个，我觉得对方啊，他是很专注在他的专业领域中的，然后他是一个很，就是他可能在他的工作上，有些朋友你们遇到可能是一个工作狂，或是会很用心的想要去成就一些什么的人。那另外这张牌的能量啊，我觉得你在他心中哦很特别，是一个直觉的跃入。会让他感受到心跳跟冒险的刺激哦。你的存在啊，很像打破了他以往的一些框架，让他有一种想要直接跳进去跟你一起冒险。他是一个很理性的人，可是他有的时候看到你的时候，他真的没有办法用理性去分析。然后他本来应该是一个很会评估利益得失啊，或者是说，他的头脑其实很多东西是算得很清楚的。可是我觉得遇到你的时候，他有些方面破防了，放下了。他有一个很自然的，就是想要靠近你的冲动。这个是绕过他的理性，直接用直觉想要去接近你。他有一个冲动想要靠近你，这种能量代表说，其实你在他的心里啊，是那个可以为他带来惊喜、带来火花的人。他觉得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会发生很多不同的碰撞，很多在他预料之外的事情。他觉得这样是很特别的、很刺激的，然后也有很多热情的能量进来。但他本身的生活，我觉得他是喜欢某一种规律跟安定，而你有一种闯进来的邀请跟冒险，他想要跟随你，然后或者是说他没有办法抵挡你给他的这种诱惑的心跳的能量。可是同时啊，好，这边也有一张牌哦 ，Reflection of Time。好，同时他内心有一些沉思跟课题哦。另外一方面，他对你的感觉，除了单纯的悸动之外，你也同时很像是他生命中的一个镜子，你很像是时间的倒影，他让他在爱情里不得不去思考一些事情，甚至他可能会从过去的伤口，他过去经历的一些事情中去学会新的课题哦。那你让他有反思。你在他心中不是只有一个浪漫的存在，我觉得更多的是你也触发了对方的成长跟蜕变。当你们争吵的时候，当你们或者是说纠结的时候啊，被迫他必须要去看见一些事情的真相，或者是说从自己过去的经验中去学习，从你跟他的相处中，他必须要去学习，必须要去改变，或者是说有一些教训他是需要铭记于心的，甚至有一些未解开的心结他是需要去努力的。所以呢，不单单只是浪漫的情感哦，你就是触发他成长的那个开关，那个按钮哦。那你让他感觉到时间的流动在你身上发生，然后在你身上好像经历了时间的这个轨迹跟痕迹，也许容貌有所改变，但是我觉得那种爱的心啊，或者是说彼此连接的心啊，这个能量状态是没有改变的。为什么？因为其实他并没有把你们好像探索完，你们还有很多的部分他不知道。你在他的生命中交汇的那些时光，他看见了，比如说那几年的你，或者说那几十年的你，可是你的之前跟之后呢？你的之前他没有办法参与，你的之后呢？假设你们已经分手了、断联了，他可能也会好奇你现在究竟是什么样子哦。他知道你们会不断的前进，不断的成长，他知道你们的脚步不会停的，他知道你会勇敢的走下去的，可是他也好奇
究竟现在的你是什么样子的模样呢？特别是有些事情它是需要一段时间沉淀，最后才能带来一个很深刻的领悟。我觉得这个人就是这样子的一个人哦，他在沉淀过后呢，他有一种觉醒跟警醒哦。哇，他可能会想说，当时他错过了什么，然后他会有一点点懊悔，但是他也是一个，我觉得他是一个现实思考的人，他不会把自己很长一段时间停留在这个懊悔的能量，他知道他必须向前走。感情对他来说，也许不是选择一个最爱的人，而是在一个合适的时间点，选择一个可以完成他人生目标的人，就是选择一个合适的人。我觉得对他来说啊，合适在他的理性思考来说啊，合适也许比爱或不爱更加的重要。所谓的合适，在不同的时间点，它有不同的考量，不同的一个思索，也许这个条件跟一些选择的方向也会有所改变。所以我觉得，他是很受到你所吸引，然后让他的心里有一个好像强大的火花跟悸动。然后你曾经是让他勇敢跨出去的人，然后你曾经也是那个提醒他必须要面对自己，然后要学会在爱情中承担课题的人。所以我觉得你在他的心里的位置很深刻，你让他被迫去成长。当然对他来说，这是一段刻骨铭心的一个回忆哦。他的脑中有一些震动，然后有一些阵痛的声音。刚刚说到对方会选择一个适合的人，而不是最爱的人哦。那他心里会不会对于爱情，真正的爱情留有念想呢？假设他选择了一个合适的对象，或是说有利于他发展的对象，当然不是他最爱的人。我觉得当他完成了他阶段性的任务之后啊，当他完成了他的一些角色，就是当对方满足了他的一些角色的功能需求之后，我觉得他心里还是那个悸动，对于爱情的渴望，真正的爱情的渴望跟悸动还是会浮现出来哦。那这个时候他想到的人是谁？他想到的人是你哦。其实在你们两个曾经的连结中，我觉得这段感情比较像是一段曾经的感情，曾经很深刻的感情。好，他曾经很想要守护好你，保护好你，或者是说去履行他曾经给你的一些承诺，或者一些诺言，一些誓言，一些曾经你希望他做到的事情，他是有想要去履行的。可是也许基于当时的一些因素，他没有完全的去履行。还有我觉得你们当中啊，在沟通上有一个误会存在。有的时候你表达出来的意思，在他听进去之后，好像经过了扭曲，他接收到的是完全不一样的意思。同样的，你们这边也是，他表达的方式，在你的心中转译过后，好像你会把它另行解读，掺杂了个人的一些主观的情绪。我觉得你们当中存在了一个误会，但他其实很不擅长处理这些误会。你要他去谈论一些你现在想什么啊，你的感觉是什么？我觉得对方是不擅长这种事情的，但是我觉得对方擅长理性的去观察理性的去观察你们现在的一个状态，然后理性的去观察他在人生事业方向的一个选择他尽量避开一些好像因为没有办法控制的冲动而造成好像人生的一些破败或是残缺。我觉得他会想要避开一些人生上的陷阱，用他理性的大脑进行一些利弊得失的分析。然后同时对方也是一个很注重他个人形象的人，很维护他个人形象的人。我觉得他甚至有的时候会把他的个人形象放得很高，以至于他
不想要去承认他是多么的受到你的吸引，以及多么的被你影响、改变跟心动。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塔罗牌的部分哦。哇，我们有圣杯2。这段感情经历过很多很甜蜜的部分哦，甚至我觉得有那种彼此照顾的一个能量在。你们两个之间啊，真的是有火花的，而且这个火花啊，是在最初遇见的时候，真的有那种哇，我被电到的感觉哦，我被电到了，我没有办法停止去想这个人，我满脑子、满心、满眼都是你，我好想要跟你在一起，我想要不顾一切跟你在一起，你就是我好像很重要的一个目标，想要去完成的一件事情哦。好，但是随着时间啊，这个感情好像有进入到一个退缩跟退却的状态。你们一开始的时候非常的契合，有很自然的吸引力，然后很直觉的认定了彼此。他觉得你好珍贵，他觉得认识你真好，他觉得不自主的想要靠近你，你让他在心里泛起阵阵的涟漪，想要一见再见，一看再看。但他内心啊，我觉得也有一种退缩的能量哦。他有时候会回到自己的黑暗中，他有时候会选择退回到自己的世界中，他会反复的思考，甚至是逃避。但并不是你不重要，而是我觉得他有一部分还没有准备好，没有准备好把自己内心的脆弱跟真实那一面交给别人看，所以他有的时候会避谈你问他的一些事情。所以这组朋友，你可能曾经感觉到对方对你很好，但有的时候好像他的心里有一道墙，你摸不透。他其实并不是没有心，而是他不知道如何去安放这个心情哦。他的心被困住了。其实他是一个被自己困住的人，他的脑海中有很多的担忧，很多的担心，很多的害怕。好，他可能害怕感情更靠近的时候，他会失去自由，或者是说害怕这段关系带来的一些压力，或是害怕感情走到最后失败，自己要经历的那种伤痛，自己会受伤，害怕感情影响了他的人生的走向，他有好多的恐惧，这些恐惧把他困在原地。他心里有你，但是我觉得他的行动上不来，有时候你会觉得他好像为什么在感情这一块是停滞的？我觉得这个人他可能在人生中其他方面是能言善道，非常活跃的，可是你要叫他在感情中去谈一些就是这种心情啊、情绪的东西，他又不擅长哦。但是在外面呢，也许他去做一些这种报告，或是跟别人谈论其他的没有这么深层触碰内心的议题，他是可以很好的表达的。我觉得这个人内心有一点点矛盾，然后他在尝试着突破他自己的一个枷锁，他其实很想要靠近你。你看这个又是权杖骑士，对应到前面那个 Dive In 的能量，他就是被你吸引啦，他有无数次想要靠近你的念头，甚至他很可能突如其来的有一个冲动，就是想要去找你聊聊，很想要跟你见面，很想要约你出去，很想要直接的跟你讲一些话。但是这个火焰好像又很快又熄灭了，这个火焰点燃之后又因为恐惧跟犹豫而熄灭了，所以我觉得他可能在某一个阶段你会觉得他好像要表态了，要说一些什么，但是上一刻他又退回去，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这个并不是对方在玩弄感情，而是我觉得他内心有两种声音在拉扯，一个冲动是想要过去你好好的抱住你，然后甚至流泪，然后说一些他的真心话，另外一方面就是理智的恐惧把他拉回原地。
星星呢，代表他心中的渴望跟这种希望哦，他心里的一个愿望。所以我觉得在他心里啊，你并不单单只是一个人，不是茫茫人海中的一个人，你带给他的是一道光芒，一个希望。你跟其他人相比，你绝对是与众不同的。你能够带给他疗愈，带给他温柔，也带给他一种关于未来的想象。我看到在他最黑暗、最孤单的时候，他常常会想起你。对他来说，你的存在很像是内心的一种指南针哦。你的存在，你曾经的存在，提醒他爱是可能的，幸福是可能的，然后他不是永远要困在恐惧里面的。所以我觉得你们象征了某一种程度的希望，然后他也想要去守护跟守候这样子的希望。但是呢，他真正的要往前走啊，他其实是需要勇气的。他在感情中啊，如果想太多，或是暂时没有办法解决的话，我觉得他会开始封闭他的能量，然后他会转而到比较不需要涉及情感的领域。某一些领域他可能是更擅长用数字、事实跟逻辑来说话，对他来说这个东西可能比较强。如果你们是已经分开的恋人的话，我会觉得他会把你跟他的记忆封存起来，然后放到一个特殊的位置，谁也不许接近，谁也不许打扰，甚至他也不希望其他人再次提起。他是用他的方式来守护你。然后如果你们已经分开很长一段时间的话，会觉得这个人默默的希望你可以好像忠于自己的选择，然后也可以过得很好。但是矛盾的是，他也不想要听到你过得很好的讯息，因为也许他会觉得刺痛，他还在意你，所以他一方面希望你过得好，一方面又觉得听到你真的很好的话，他其实是会受伤、会刺痛的。因为你的好身边并没有他的存在，你没有他的存在，其实也可以过得很好。那我觉得这一组的朋友啊，你们本身呢是很柔情似水的一组。你们有很强的共感力，你们试图去关爱这个人，试图去关爱他受伤的部分哦。而且我觉得你们可能也经过了很多的学习，想要去了解对方为什么这样，想要去弄清楚关系为什么这样。我觉得你们其实是愿意承接他内心中好跟不好的一个部分哦。你们试图去扩张你们的包容力，我觉得你们因为爱试图去改变自己跟扩张自己，以便让这个感情可以更好的走下去。所以我觉得你们的内心其实是非常有爱的，甚至有一种好像你觉得只要两个人在一起同心协力，其实是可以克服很多很多的事情哦。你们在这段关系中有很多很多的付出。那你们两个连结之后啊，彼此都被改变了，彼此的心都被撞击了，甚至我觉得不是一种很简单、很浅层的改变，而是我觉得两个人的心跟灵魂都成长了，都蜕变了。你们如果现在已经跟这个人分开的话，我觉得经过一段时间的沉淀跟那个思考过后啊，你们很可能会飞得更高，跳得更远。那未来3个月，你们这段关系会有什么样子的走向呢？我们来看一下牌卡。好。第一张牌，十字架。我觉得对方心里背负的重担还没有放下，呼应了刚刚的隐士跟宝剑八。我觉得他内心背负着很深层的课题跟压力，不单单只是来自于情感，不一定跟你完全有关，更多的是他自己的一个心结哦。
可能他身上背负着很多的责任，我觉得有很多东西就像十字架一样压在他身上，让他没有办法轻易的去爱，或者说轻易的去连接跟你的感情。好，花束这张牌的能量啊比较柔和。我觉得未来3个月他会回忆起你的事情，会回忆起你的一个面貌。他很可能偶然的在某个人的身上，比如说他看到了一个，比如说你很喜欢背的包包，你曾经背的包包，然后在某个人身上出现了，然后他立刻就联想到你，或是一个你曾经使用过的物品，或是曾经你跟他听的一首歌，一起看的电影等等的，生活当中会有一些似曾相识的场景，或者说人事物让他联想到你，然后他想到你的时候啊，你整个人啊就放松了起来他会想到跟你相处的时候，那些他能够感受到的真实的快乐，这个快乐是他很难在其他地方得到的。然后他会回味一些就是单纯的快乐，然后开心的事情，让他可以暂时逃脱当下眼前这个比较焦躁的环境中，借着这样子的好像回忆来放松。好，这是一个十字路口的选择它究竟会走向哪一个方向呢？我觉得未来3个月他会面临一些选择，但是呢这一组的朋友啊，我觉得他的这个选择啊，不单单是说在爱情里的一个选择，更多的是他人生一些大方向的一个选择因为这一组的朋友，其实我前面有讲过，我觉得很多的朋友，你们这段关系可能已经分开了，或是已经你觉得在现实层面中，或是说要再跟他频繁接触，好像是比较困难的。对方把你封存在心中一个很特殊的一个位置，所以这个十字路口出现在这边，我觉得更多的是他人生中的一些很重要的事业的选择、方向的选择，或是其他方面的一个选择对于过去的那个情感，我觉得他已经做了某一个总结，或是整理，或是归纳，或是建档这样子的能量。他觉得他已经能处理的他都处理了，不能处理的他也得往下走了。接下来3个月他会面临他人生中的一些选择，但是在这个选择的同时，他心里会想起你，因为可能他过去在跟你在一起的期间，他人生也有面临过类似的选择阶段。那个时候啊，你们在一起，但现在你不在他的身边了。云朵，我觉得这张牌很奇妙，你们2个会无形的沟通，你可能会入他的梦，他会在梦中跟你沟通。假设你入他的梦，他会在梦里，然后把他想要说的话说给你听会有这样子的能量在。我觉得他会用一个很形而上的方式在跟你们对话，在跟你们交流。是不是很多的这一组，你们当中现实没有办法去打破一个沉默，建立起一个真正的连接，或者是有一个睹物思人的能量因为这组的朋友我说过，我觉得你们可能交换过信物，交换过礼物，交换过戒指，什么样的东西。好，他可能会透过睹物思人的方式在跟你沟通，他的心里是有一些思索的。在他一个人的时候，我觉得你可以看见他完全不同的一个面向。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这个人他会很容易把自己推到一个比较好像明明事情就有一个更完好或是更容易更轻松的方式，但是我觉得他却觉得不能够让自己走好像比较轻松的路，或是说他
觉得就是无形之中会选择一个比较荆棘、比较需要一层一层去冲破的那一条路，可能他会觉得这样子才是通往成功的路，或者说他觉得感情就是要有某一些这样子的怎么说呢，我觉得好像太顺利对他来说是一件不可思议的事情哦。明明可以有更好的一个结局，或者说明明转念一想，其实这件事情是可以度过的，可是他就是很坚持某一些东西，坚持这个东西，他也知道不会让事情变得更好，可是他没有办法去放下他的这个坚持，跟他一些传统的思想，或是可能他原生家庭影响他的一些想法有关。就是这个情况也许在别人的例子中是比较能够好像圆滑的被化解掉，可是就他来说，我觉得他有很多的坚持跟自己跨不去的部分，所以我觉得未来3个月他会面临他人生中的一些很重大的抉择，他会想起你，他心里的重担是还没有放下的，他想起你的时候就是非常的温柔，你让他看到这张牌刚好压在星星这张牌之上你就是他心中的某一个希望，你的存在照亮了他心里的某一个黑暗，然后很特别的一个能量，就是他用一些他自己好像自己很独特的方式在跟你们沟通做梦啊，梦境啊，他可能会期待你入他的梦，或是因为白天有想到你，然后晚上自然而然的他就梦到你。也许他也不是一个常做梦的人，可是他就梦到你梦里的场景非常的真实，他好像你就在他的身边，他可以跟你说一些话。我觉得有点像是弥补他在现实生活中没有办法去触碰到你，已经跟你完成说明白，或是道歉，或是说有些想要传达的部分他用某种形式去完成他内心的这个缺憾跟遗憾，然后同时也背负了这个很沉重的十字架，我就继续往他的生命的道路去探寻。但我觉得这个人他还是我觉得有很多想要去关于这个世界，他有很多想要去达成的，他给自己很多的责任或是压力吧，他要去他不服输嘛，或者是说他觉得他此生一定要得到的一些东西，他可能持续的在追寻。好，以上就是有关第2组朋友你们今天的解牌啦，我觉得是让我非常非常触动的一组朋友你们当中真的有深深的爱过连接过的能量，但是又有一种深深的这种无奈在这当中。好，祝福你们咯。最后也提醒大家，米娅的线上塔罗课程现在已经完全上架完毕咯。如果你也想要成为灵性学习的好伙伴，欢迎一起加入，一起学习。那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Hello， 选到第3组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米娅。那我们今天呢，要来帮大家做一个感情的占卜你在对方心中的位置，还有这段关系未来3个月的一个发展那今天这个占卜是不限时间、不限性别的占卜。好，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你在对方心中什么样子的位置好 ，peace。我觉得如果这一组的朋友你们是已经在一起，或是有些朋友如果你们是老夫老妻的话，其实你在对方心中很像是一个能够让他安心的存在，有点让他能够感到平静的力量，甚至有点像是他在外面做很多的事情，或是跟朋友出去玩，或是就是做一些他自己的事情的时候看似很自由、无拘无束、很放飞之类的，或是说他在工作上很认真打拼等等的，那个底气来自于什么？或者说那个动力来自于什么？来自于他知道有一个你在他身边，你给他一种
平静的力量。当他情绪不安的时候，其实想到你的时候，他就能够感到安定。然后还有一些朋友，我觉得你们的这种安定，或者说你们的这一种存在的力量，会让他有一点耍废或是躺平吗？这个耍废跟躺平比较像是在爱里面，因为我已经习惯了有你在身边，然后就是因为有这个稳固的东西，我的心思可能会转移到其他的方面，我的个人兴趣，我的爱好，我的工作事业，因为你就是在那边，因为你就是让我很安心，然后是一个不会去改变的东西。所以有些时候这组朋友，你看对方，你会觉得说，为什么他好像没有来就是对你多一些关怀呵护，或者是说可能你会觉得对方都在忙他自己的事情，好像眼里没有你。但我觉得其实是因为你已经对他来说很像是一个稳固的存在，其实他很依赖你的，只是他不见得会把这种依赖说出口，你是他内心深处一个很温柔跟温暖的慰藉。还有这一组的朋友啊，只有你们可以看到他的另外一面，还有其他面向就是这个人在别人面前，在舞台上面可能光鲜亮丽，在人面前头头是道，或者说别人面前、外人面前、工作面前那个样子之外啊，可能只有你看见这个人的真面目，他的一些脾气、小缺点，甚至我刚刚说的一些懒散跟耍废的地方，种种的，我觉得其实你们能够看见所有的他，不光是那个光鲜亮丽的他，包含那个阴暗面，其实你们是有能力去看透的。然后也因为你们的这个，我觉得你们给他的爱，你们滋养他之后，他才可以比较放松、悠游自在的做自己的事情，或者是说你们给他了一个位置，让他就是拥有话语权。怎么说呢？今天呢，其实这个权利是掌握在你们手上的，但是今天你选择把这个话语权给他，然后我觉得他不知不觉也许会有一种习以为常，其实他会慢慢的去忽略掉，就是太习惯了，就忽略掉说这个话语权其实是在你这边你递给他的，因为你可以不要这么做啊，因为你可以不用退让或者牺牲一些东西啊。然后这一组朋友，这个2张面具某部分让我而言呢，其实你们遇到这个人他也有一种就是逃避的一个心态，就是他觉得你很好，你很舒服，可是他有的时候又会想要去逃走。怎么讲呢？就像是家很温暖很舒服，但有时候我想要看一些不同的东西，有的时候会觉得这种平静啊变得是一种无趣或是无聊。这种安定很棒，他是需要，然后他有时候可能会想要去看一看不同的东西，或是专注在他自己的世界，但是他不知道说他能够就是安心的去探索，去做很多的事情，其实都是因为你先给了他这个安定。甚至如果这个安定抽离或是拿走的话，我觉得他反而会在其他事情上也乱了套。就是如果你们已经在一起的朋友，我觉得是这样子的能量好，那如果你们是已经分开的朋友的话呢，我觉得你们如果是已经分开的朋友的话，这张牌的能量会是我觉得2个人都戴着面具在面对彼此，可是你们又都想要触碰到对方的真心，所以就是非常矛盾的能量。要怎么戴着面具在面对彼此的时候，又能够去触碰到对方的真心呢？对于他来说啊，我觉得你们很像是那种很有想法，或者说很有自己在一些事情上是很有自己的主张的人。好，那他也会觉得跟你这样子一来一往的沟通啊，思想上的碰撞啊，是很有趣的一件事情，或是说你们有一种能量是既危险但又让人想要靠近。你们不是这么好捉摸的，但是又是这么挑逗他的内心，所以他会想要去靠近你们。好，再来看一下Tune your frequency。对于他来说啊，你们是一个能量场很特别的人你们身上有一种吸引力，但同时啊带着一些边界感。他觉得他要靠近你的时候，他必须要调整，不能够
随意的去冒犯或者是说敷衍，因为如果就是冒犯你们或是敷衍你们，其实我觉得你们自己也会有反击，或是说你自己反而会疏远他这样子。那你们其实是一道光，很明显的存在在他的生命中，他看得到你们，然后他被你们吸引，然后我觉得他也明白一件事情哦，虽然你们可能给他很多的滋养跟能量，跟这种爱，但是其实要真正走入你们的内心的世界的时候，就是真的要走进去你们内心的世界的时候，其实不是那么容易耶，因为你们是很有智慧的一组人，我觉得你们想得很深，看得很远，你可以给他这些爱，但不见得他能够理解你。对，好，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牌。Believing is seeing， 好啊，你在他心中就像梦境一样的存在耶，你唤醒了他内心中最单纯、最浪漫的部分哦。其实他跟你在一起的时候啊，我觉得他有感受到那种纯真感，很像是回到小时候，相信这个世界有圣诞老公公，相信这个世界啊，有一些这种超人的力量，或是相信自己可以变身成什么战士之类的。你让他好，就是你让他看见奇迹，你对他来说不是随便的一个过客，而是他从你身上看到了追寻跟想象。这组的朋友，我觉得你们是有翅膀的一组人哦。今天如果你怎么说呢？今天如果你跟他在一起之后，可能你们会有一个选择是，收起你的翅膀，在他旁边陪伴他、鼓励他，或是说跟他共度一些时光。但是你们也有可能会继续去飞翔，继续往自己的路，就是继续往自己的道路去寻求、追寻跟探索。如果说你们跟他在一起，然后因此好像放弃了飞翔，放弃了翅膀的话，我觉得这个人他心中可能会有一些复杂的想法。一方面是哇，他知道你们的实力其实是很坚强的，然后你们只是暂时的收起来。那另外一方面，也因为你给他的感觉太过安心了，所以他会想说，你们会不会就是这样子一直持续的陪伴着这样的能量？如果这一组的朋友你们的关系是，然后你后来有一天醒悟了，你离开了，我觉得他会有很多的追悔跟懊悔。Multiverse，在他的心里面呢，其实你的出现打开了一扇新的门，让他看见人生不同的可能哦。你的能量很像是全新的宇宙，去拓展他的一个思维，并不是每一个人出现在他的心中都可以去激起这样子的火花。所以我觉得对他来说啊，你们是一个很特别的人哦，你们可以很温柔，但你们也可以很带刺，你们可以就是非常的柔软，但是也在别人会侵犯你的那一刹那，你会亮出一把刀，你懂得保护自己，你有你的原则，你在沟通的时候可以很直接、很犀利的，也可以就是很甜蜜、很可爱的，端看你面对的是什么样子的人，这个人用什么样的态度跟你说话。那我觉得有些朋友啊，其实他卷入你们的多重宇宙中，其实是有一点上瘾的，因为你们身上有一种独立的能量，很有力量感，然后对于你们的人生是有所追寻的，你们不容易放弃，也不容易被打倒。很多的朋友在这一组，我觉得其实你能够去读懂对方的一些心思哦，有的时候只是简单的一句话、一个眼神，就能够让他觉得被安慰、被理解。如果你们现在有一些距离，或者是说曾经有一些误会的话，我会说这个人他心里啊，其实一直惦记着你哦。你给他一种沉稳的、能够令人安心的一个气质。好。
哇，你们是礼物诶，你是他生命中的礼物。感谢命运让你们两个交汇，你是一个礼物哦。我觉得这张牌让我有一个朝圣的感觉哦，他要去朝圣你身上的光芒跟能量，有点跋山涉水千辛万苦的感觉。好，这是不是跟我前面一开始说的，就是因为你的存在他会躺平然后耍废有一点点不一样，对不对？好，为什么呢？我觉得其实要真的触碰到你的内心的那个深处是困难的，而且他现在假设因为你们的爱他可以很放松很安心的这个源头啊，要不要给出爱的掌控权也在于你们。所以呢，他会觉得你们其实是一个，你们的心啊，不是你们的实体。我觉得你们的心很像是一个遥不可及的存在。有些朋友在这一组，可能你们之间真的有一些距离的问题，可能是异地啊，不同的生活环境，或是真的现实条件的一些隔阂等等。但是即便有这些距离跟隔阂，我觉得他仍然是认为你是一个很特别的礼物，把你放在一个很特别很高的一个位置哦，你会非常的特别，非常的独立，然后又很有智慧。你身上的这一种高频的能量是他所向往的。我觉得你身上有一种说不出来的这种气质啊，就是在吸引着他。好，那你对他来说很重要，但是有的时候这个人比较幼稚，他呢或者说他比较害怕，又会以一种我假装不在乎的模样来去表达，不想要让你发现你有那么的重要，好像被你发现之后我就被吃得死死的，我就输了。这个人有一个这样子的能量，可是他很向往你身上美好的光哦。我觉得你们的连接很深哦，它不单纯是男女之间的这种感情的一个连接哦，甚至是我觉得你们的灵魂曾经有下过一些约定，要彼此共同去完成解决某一些课题。你们在前几世中可能是共同并肩作战的好伙伴之类的，一起要去通关，一起要去解决什么样子的一个任务，完成心中的一个什么样子的理想。你们在这一世相遇了，我觉得会是一个感情的恋人形式的连结哦。好，那这张牌也让我觉得很多朋友啊，你们其实在现实生活中也许是隔着层层的阻碍的。比如说有一些朋友可能是因为工作，因为责任，一些不同的生活方式或者是一些习惯，有些朋友甚至是明明就在隔壁，就是说明明就在附近，但是心却感觉非常的远。那有时候你会怀疑说，这段感情对方是不是真的有把你放在心中，是不是真的重视你呢？我觉得他其实是有的，你们是他人生中一个很珍贵的礼物，但他有的时候会被这种潮水所淹没，他不知道该往哪一个方向走。他看到你身上的光，他很欣赏，可是他又不知道要从何而去追寻这样子的光。好，他是一个内心我觉得也是蛮敏感的人，他情绪也是很丰富的，有的时候他在感情上会有一点退却，他可能就在门口了，就在快到的地方了，就可以触碰到你身上的光，他却停了下来，然后开始犹豫说，我真的要走进去接受这样子的震撼，这样子的体验吗？他有时候会有一些挣扎，然后又习惯的退回到他原有的旧有的世界哦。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塔罗牌的部分哦。哇，宝剑十哦，这张牌身上啊，很强烈的一个心碎感。圣杯一，好，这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故事呢？
金币7，宝剑1。好，这段关系啊，它会需要现实作为基础去延伸哦。就是这段关系啊，没有办法跟物质脱钩，物质是这段关系很重要的一个基础，金钱啊、物质啊，或是说房子啊、礼物啊，或是吃饭啊这种享受餐厅之类的。我觉得这段关系它的美好、它的盛开脱不出就是需要用金钱去堆积一些东西，甚至金钱的力量可以创造出魔幻的体验。然后我觉得有些朋友在这一组，也许你们可能曾经走到了一个互相许诺或者说进入婚约的一个状态，但是后来因为宝剑10有一点好像我生气，我把戒指摘掉了。好，可能有些朋友啊，如果你们当下是有一点处在断联、分手或是纠葛的状态的话呢，我会觉得说，你知道吗？会有很深的一个伤，代表曾经深深爱过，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伤。好，很多时候甚至走着走着，你们会不理解究竟为什么感情走到现在的一个样貌、一个状态。比如说两个人都明明有用力去爱啊，有在相处啊，但为什么后来会变成这样呢？明明一开始是好的，可是为什么峰回路转之后，好像两个人的心越走越远？你看啊，你们曾经很甜蜜，甚至我觉得你们对于彼此是有规划的，要走在一起的。他的人生有你，你的人生有他共同的去合照，或者说共同的去留影留念，共同的去计划。你们明明就是天生一对的伴侣，你们明明就有那么多地方是很相合、很合拍的。但因为一些事情，或者是说，我觉得甚至有些朋友，你们当中真的有一些是无奈，不是两个人愿意的去分开，或者是说分离哦。好，对他来说啊，你们是很清醒的，然后我觉得他非常的喜爱你，你们有一种就是可以把事情就是看得很透，或者是说有一个能量场在。你们的能量场，我觉得它并不是那种柔弱的，然后是那种没有力量的，而是你们就像是带刺的玫瑰花一样，你们很美，人家想要靠近你们，但同时你们身上有刺，生人勿近，不是随便的谁都可以进入到你们的能量圈跟能量场。我觉得在你们就是柔软的这个部分啊，你们是很需要被呵护、被重视、被看重、被倾听，或者是说被仰望、被好好的珍惜。但另外一方面你们也会因为现实的环境需要去调整，你们也可以变得很独立、很坚强，同时可以处理很多的事情，或是担负很多的责任你们就是这样子，可以在不同的角色间切换，而且你们很亮眼，特别是在外在上的一些特质，我觉得你其实是很亮眼，非常的与众不同的。那我觉得有些朋友，你跟对方可能目前有一些距离他可能在不同的城市、不同的国家生活，或者说因为一些因素，你们俩的沟通交流的时候会有一些受阻。那我觉得其实你在他心中啊，我觉得那个位置很像是一种好像天上的这个月亮一样，它是时常的会想要去抬头去仰望的这种美好的美丽的能量甚至有些朋友是思念的能量。你们的出现啊，我觉得跟这个人他身边遇到的人是完全不同的，没有你们这样子类型的特质展现在他的生命中，所以你进入到他的生命中，你进入到他的视线范围，其实非常非常的吸引他好，
再来看一下关系可能的一个发展。宝剑2，宝剑3，宝剑国王。好，我觉得第3组的朋友啊，未来3个月哦，你们要紧密的联系的几率比较少。我觉得2个人都在各自的世界，好像也许有些朋友你们还在处于一个疗伤的状态，对方还在处于一个疗伤的状态。我觉得你们是彼此都有心，可是又用彼此的理智去压抑住这份感情，甚至我觉得对方可能会投身于他的工作，专注在他的事业，就是让自己的脑袋不要想到情感这件事情，或是专注在他的个人发展上。然后我觉得他在用他的一些智慧，或者说学习到的东西去解决，去拿到他心中所要的那个成就，或是他在沉浸在某一种学习中，他不想要被其他人打扰。好，就算那个曾经受伤的心，他也不想要去看，就放在可能就某一个角落，然后暂时去不管它。因为我觉得他有一种他需要把自己集中起来，专注起来，在做某件事的一个能量。那你们这边跟他的这个联系啊，我觉得反而实体上的联系是少的，但是在心里呢这种感觉有点像是想到的时候有一点痛，然后这个伤还在，但是又无法克制的去想。甚至有些朋友，我觉得这种念想是会让人折磨，让人心碎的，让人哭泣的。也因此我觉得对方啊就很快的去好像想要把这些情绪先隔绝开来，以便他可以专注的在他现在所想要经营的事业上，或者说想要专注的这个学习方向上，也许是在他的物质基础上，物质的这种条件，他想要更加的去丰盛。好，如果你们目前是已经断联，或是已经渐行渐远的话，我会觉得你在对方心中啊，仍然是一道闪亮的光哦。好。但是对方可能不会表达什么，或者说不敢去表达什么，他只是借由偶尔的一个念想。如果你们已经分开了、断联了，他会记得，生命中曾经有过这样子的一个人，也许他会在往后的人生中去其他人身上寻找你们的影子，但很难去找到这样子的影子。因为刚刚说过嘛，你们曾经在前几世中有过约定，有过连结，可能是盟友，可能是并肩作战的好伙伴。所以我觉得你们的出现不光打开了他对这个世界的看法，也拓展了他对这个宇宙的认知。他可能就是因此才相信一些缘分啊、命运之类的东西。好，那我觉得未来3个月有一些不得已，或者说我觉得未来3个月内你们2个实体联系的机会跟几率比较不是这么的高。然后对方专注在他的世界上，特别是我觉得现实层面、物质层面的建筑跟建构，或者说大脑思想的一个丰富的就是知识量的储备。还有如果说他有行动的话，我会觉得那个行动也会比较偏缓慢的，偏试探的，或者是偏走走停停跟进进退退的。我觉得他心中仍然有一些未尽的事情想要去做，不是关于感情其他方面，他在其他方面仍然是有野心的，有他想要完成的一个梦想。甚至有些朋友会觉得他会认为他需要更好的装备自己，以便能出现在你的面前我觉得他会想要去让他自己大幅度的提升。当他自己大幅度的提升之后，也许你们会
更加的在一个比较能够平等的位置，或是他希望能够超越你，在一个更加高的地方。他觉得这样子的好像关系的互动会让他比较安心，或是他会觉得这样子他是可以比较好掌控的。好，以上就是有关于第3组朋友你们今天的解牌啦。那祝福选到第3组的朋友哦。最后也提醒大家，米娅的线上塔罗课程目前已经都上架完毕了，欢迎大家加入一起学习，一起成为灵性学习上的好伙伴，彼此互相的支持跟支援。好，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哦，拜拜。